第2節開始。俾翻先啦。8秒成功。會啊？咁樣。白色換人。10秒進攻。8秒進攻。白色暫停。白色偏抽3次。白色比賽時間上完5分45秒，分數15-16，黑色暫勝。白色上半場暫停用完。比賽繼續。
秒進攻。8秒進攻。白色換人。8秒進攻。白色換人。白色天窗門。8秒進攻，1分鐘。30秒。
節完結，分數17比25，黑色暫勝。